Bence Cimbor durdu nimeyeceğim. Donur manım Cimbor ya gel. Bakır dargım sen doşur mu doğurdun batırcı canlı kişam sar. Deni çedondan başarı ve diçe çımşam göğü yırrandı. Yedran şan raptı. Raptı gırtı gadan yedivar kinip çöndün de la. Çöndün de la. Jordan Jordan de kalavatır loksa tarmojer tutte Jordan de jivşar ganep Jordan de kon raptor tajam Jordan de landır ki çepka dükü çek soru top Jordan de endir tabi sonu Jordan de le tone odağı ngumsır darmat da kirde gava tovo de jihlatı jenap Jordan de şancıp sanfa jandıq jam ton şancıp sanfa namji maum dina san di jim chan yang tu den der ta bi chu ne zhong den de la de ge ma tu la de wo de de jiang shi bei xi zi ban de ta wen niam zu niam ne xin de ni an de jie ra xin de yong so dong ri la de go zhong den de de ge dang ri si dang na chu dang gang ga ra wa dang qin zhen dang xiang zhong wen bi ren de ba la ni bi la de de bi nam qi ru di ce na yang zhong den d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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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u ji yang la jig brum sona jundan de ji da cha ta ba man ba man be ngi bir to na nyam da ne ba ter ta ve man da ne de jundan de de ang da cha da cha ga no ge jundan de ji ma no so ji bi se da de nyam da se man so ti cha la ta ji na ga da jundan de ji la na me pa yang da bur zo bu shan chi tsam de yang da bu pri yang da pri ji Çu tamba son va dıgçı ki hünyat na nöp Çöndün dev dıgçı kiyan çöndür tabın yalan İbirim çöndürün gerva jigi na Çöndün dev şançıp sen hua ma çoğbara Çöndün dev girdin burgun de Şapa de dıgçı ki mahtuğ de Ran tabısı yan devruk şıkbe Çu tamba tokmırk son ba nye Tu ne zon jan gom dev sam jan yalla Zon yu jundun dev dhanyin la dhag chakka tishtirin gyo pe maang dhag dhug Mtsambe var kyo ro jundun dev matav shiong wa chu ji dra Shungun matu bandar stavab jundun dev le tu su jundun dev matav shiong wa chu ji dra Shungun matu bandar stavab jundun dev le tu be jundun dev Tanav dağım yan lende ba tobe tse Jundun de tanav dağı sırvır kirtop Jundun de dağı Yonsum yan lende so Jundun de dağı gıgrap jomba tobe Jundun de tanav dağı Jundun de gitri gitavu tı gitri Jarni kibi çüle kiba çü gitri ba çü gitri ba Gür kırp şu ba çü gitri ba de Tanav dağı yonsum don adam çarlo Tene cedan damba Şari ve di çe Jundun de la çıksıp çapi Dıdıq sordu, canı tüne zımbır rafke de, namcın çimbo dılgı ngumzır geri, dala tesum nayan çimbancı, taqbam çoğundur. Dığına yonman geyip, devrıqşıq beksun de ngumzır de, çoğu çıxır namgi tesum nyanıp sarı, zıqba zallab, dıqgım nyan gyan, son tübeyna tamçıdıp sarıvarın geri, dığılağ neyşan pancın, çıvadan, nıqzır çoğdu gınga, gınga şanjondan. Rı dağ rı sırı ne bir kere ötse Sen bandı dağ ne ki jisi Seme zıqba meybe çüsüm son bala Dır tır kansım Bayi çügeyim çoğu maun dinar Tüm bir mengeri va Kem av dağ nırdık bu semgi vliyim Son bu çoğ Nam lan av dağ mağın be Dağ nı sımçır sağ nim sanli Nyam mıksır ki katoğum doğ gen rap tır tın Top dağ nam tırın dır takın li Nyam taba çen bu Xoyşiz uzan bu gam Çoğu rava tambav geçi canva dağ Kanyan manjri bayi jo gongzhang kanyan manjri bayi jo ji chu Dele ki mao dhagchig nyam zhang le jikten panpa tukzi kyodom tong ne Duglam shi chik bug ne bi ce ma chig yi shib sam gi me kib le Ki mao dhagno li jir nambar sem Der tar mang dar nambar sem bayi gumbo dhig dam chan yang ve par njir Gumbo dig dam sanyang Weber kirin dalev dağına nyamsam Manyam jib jondan de la rejik jib nyam git
今天讲棉花莲花清啊，棉花莲花清当中，我们前面讲的第一品元气品续品已经讲了，第二品就是讲方便品，也讲了，那么第二品讲完了以后呢，就是下面这个第三品。 也紧接着，就讲这个方便品的道理。这个方便品呢，就是通过一些譬喻啊、意义啊，就这个因缘呢，就是各方面来就是宣讲。那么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棉花莲花经呢，就是第三品是主要讲譬喻啊，就是用这个不同的譬喻，就是下面有什么这个马车啊、鹿车啊、羊车啊，还有呢就是。 是这个三界，三界无安犹如火宅，中苦充满，深刻部位，就是我们前面，应该后面有吧？棉花莲花经里面就是讲，三界呢就是没有安乐的，就像是犹如火宅一样的。那么整个三界当中呢，就是这个痛苦充满，充满痛苦，非常可怕啊！就这是前面也通过各种。 这个道理来就是宣讲的，那么。
下面就是说，因为前面就是刚刚讲了这个佛陀，对暂时的这个众生呢，就是宣讲了这个三乘，究竟呢，就是宣说一品，就一常品啊，就是一常的道理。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就是舍利弗，非常的这个欢喜啊，就是拥有欢喜，并且呢，就是他就开始这个，就合掌啊，就是然后坐起来合掌，然后一直呢就是目不转睛的盯着这个世尊的这个尊容啊，就是他的这种非常庄严的这种面容，并且就是向佛这样的这个称拜啊，就是称拜佛言。但是我今天呢就是在世尊那里就是听到了非常这个殊胜的这种法音。啊，就是，心呢，就是极其的，这个拥有欢喜，也就欢喜无比。这种欢喜呢，就是从来都是没有有过。就是以前，舍利弗呢，就是一直佛陀啊，就是他是那么多年了，但是呢，因为这个有时候，不管善知识也好，或者是佛陀也好，他宣讲的话呢，有不同法门的，有一乘法门的，有三乘法门的。但一乘法门的呢，到了这个最后的时候就讲的，所以也许可能舍利子呢，就是，在这个第三转法轮、第二转法轮的时候，有时候可能是没有的，有时候应该是有的。就这样的话，不管怎么样呢，就是这个妙华莲华经这个转法轮的时候呢，当时那个舍利子非常非常的欢喜，为什么是这样呢？他说：“我从前呢，就是也是，在佛面前也是，听到过，就是很多次的这个妙法啊，就是佛陀这个宣说40多年的这个法呢，都就是基本上都听过，而且呢，就是在林里面就是经常见到这个佛陀就是授记就是诸菩萨。”啊，就是这个菩萨呢，就是将来在，某某世界当中呢，就是变成这个某某佛。那个时候的他的佛号是如何如何，他所跳化的眷属有多少多少等等，就是这样的这个事迹呢，就是经常就是让这个见到的。但是呢，就是就一般这个声闻的。啊，就是我等这个声闻呢，他就从来的是也没有，就是见到，就是佛陀经常赞叹声闻的这种，无量功德啊，或者说是这个某个声闻呢，就是将来在某个刹土当中如是如是的称呼啊，就是这样的事情呢，就是几乎都是没有的。所以当时呢，他也是就是特别的这种伤感。啊，就是很悲伤，虽然那个时候是这个舍利弗已经获得了阿罗汉果位，但是，作为阿罗汉的话呢，就是有时候也是有一种，怎么讲，期许吧，就是他这里呢，就是讲到了这个舍利子他的一些不同的期许，因为佛陀就是在他的这个眷属当中呢，经常赞叹这个佛陀的什么菩萨的功德，而对声闻缘觉呢，就是甚至可能在不同的经典当中，就是有呵斥啊，就是或者说是。有不同程度的一些地位吧，等等，就是这样的话呢，作为舍利子，就是他是这个阿罗汉群的声闻称的这样的这种行者的话呢，就是他经常呢，就是觉得可能佛陀有点不公平了，就是每天都是赞叹这些菩萨，就我们这类人的话，那都不一定就是看得到，就是可能我们一般的世间的一些佛教徒当中也是有吧，就是就很多人啊，就是可能某个上师呢，就是。对某个有智慧的、有能力的这些呢，就是他经常是看重的；而像我们这类的话，那就是成就也不一定有希望的。这个可能上师们呢也不一定关注，就法师们呢也不一定很关心等等。就是我们凡夫人有这样的情绪呢，也是正常的。就是有增长的。而舍利子的当时呢，就是也有这样的这个情绪，就是他很伤感。然后他就觉得呢，就是一直，就是失去这个如来对他的这种无量的这种关注，尤其是对他们这个声闻乘啊，就声闻乘的话呢，好像那个失去了、缺少了，就是这个对他们的这种关心呢，对他们的关照啊，对他们的这种
重视啊，就是一直是有这样的这种看法，就舍利弗就是当时这个请求就是世尊呢，就是说是我经常呢就是独自啊，就是一个人经常处在这个山林当中啊，还有这个树木下面呢，还有我们这个藏文当中的话呢，就是有河边呢，就是在经堂旁边呢等等，就他有时候呢就是坐着，有时候呢就是漫步，就是散步啊，就是这样，但这个时候呢就是经常都是在想啊，就无论是在这个山林当中、山洞里面也好，或者说是山里面就是进修也好，在树林当中也好，或者说是在经堂啊，在河边呢，就是在任何心住坐卧的时候呢，经常有这样的这个思维。我们很多人提问题的时候呢，我很多年以来很纠结，就是我一直很关心的，很想问问题，但是实在是找不到。就是今天该我呀这个提出这个问题，结果他问出来的也没什么，就是该知道我们看来。有什么可纠结的？就没啥，就很简单的一个问题。有很多人就是我多年以来这个问题一直是就是缠着我，就是，然后我就想啊，就是那肯定很尖锐的，就是我要注意啊，就是那开始问吧，就是就很就自己好像很就是注意的，就是我一定要专注，不然的话可能会。不会答，就是，但结果答完了哦，没啥的嘛，这个问题很简单，所以这个舍利子的话呢，也是很长时间以来，就是不管是住也好，坐也好，行也好，他经常呢就是这样想的，就是他想呢，我们这些声闻乘和还有这个菩萨乘的话呢，共同的是这个。皈依啊，受戒啊，就最后的是如意这个法性啊，就是大家都是这个闻思修心，就是然后呢修行这个取入这个法性，最后呢就是大家都证悟这个空性的。为什么如来呢？就是对这个为什么就是如来这个依这个小乘啊法来就是就是意思呢就是说怎么说啊？就是云何如来以小乘法而，对，就是他像我们这些的话呢，就是实际上共同跟那个其他也是，一样的这个入这样的法性。但是如来为什么是就是对我们呢，就是用这个小乘法来就是度我们，就是不用这个大乘法啊，就是不用这个空性啊，就是光明啊这些境界，就是大乘法来就是度我们，就是这是为什么呢？就是一直他很长时间以来呢，就是一直是有这样的这种纠结，就是或者说是有这样的这个想法。那么这个今天的话呢，就是佛陀就是通过这样说完了以后的话呢，也基本上是已经这个明白了，就是原来呢好像是为什么如来就是对。我们是这个传小乘法，就是对别的呢，就是讲这个大乘法，就是我们，可能有些人也经常，比如说一个上师面前听的话呢，就是原来我刚来学院的时候呢，当时没有这个修完驾信吧，就是没有修完驾信的话呢，当时刚好那个上师如意宝呢给他们讲一个空性性地的这种修行引导文，然后我们没有修完驾信的呢，就是一直是门口就是等着，就是然后这个修完驾信的那个时候。其实不多的，就是在甘多拉进堂，就是然后我们这个每次呢，就是在外面就是等很长时间，就是然后他们那个就是那个修行班呢，就下完课以后的话呢，我们才可以进去就是听课。当时呢有点情绪，就是加薪应该可以修的，但是为什么是我们不让听，他们可以听，就反复着，有时候是总是有这种的。但后来才知道啊，这个修加薪呢还是很重要，否则的话那就是这个自己也是得不到什么。这个利益，就是因为基础的没有打好的话，那就是即使你去修了的话，那就一方面是过失也很大，就是另一方面的话，那就是自己也不一定是得利的。所以当时你看这个佛陀的话，那就是舍利佛的话，那他也在想，就是就认为呢，就是为什么是我们这个同样的这个入法性的话，那就是佛陀以这个小乘法来就是这个见啊，就是而见度化，就是度头。后来呢，就是他知道这些呢是我等的这个
故纠错或者是错误，不是这个世尊，就是原来好像认为是世尊不公平啊，或者是这样的，但后来呢，就是这并不是这个是佛陀的这个问题，应该是自己的问题。为什么这么讲呢？就是因为这个我等呢，就是如果是这个我等啊，就是代所什么代所所引，成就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他说，如果我们就是这个等待就是因缘的，或者说是这个因缘已经到的，就是这个是因缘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成就就是三藐三菩提，也就是说成就菩提。那么如果我们各方面的这种因缘已经这个具足啊，就是然后呢，就是这个因缘呢，就是说这个听闻或者说接受成就三藐三菩提的话呢，那么就是佛陀一定会是以大乘来就是度脱我们的，就是度脱我们的。但是呢，就是我当就是还没有这个真正的了解到就是佛陀的这个方便术啊，就是佛陀的最究竟的意义呢，就是我们都没办法，就是如果我们真的根基已经成熟的话，那佛陀是可以讲那个就是一乘，就是这句话比较难懂，就是很多古达的话呢都没有解释，就是但是按照藏文和很多那个就是不同的一般，就是可以这样来对照的时候可以这样来理解吧。那这样的话呢，就是说是如果我们真的这个能这个我们自己的这个问题真正能接受这种成佛的因，就是三藐三菩提的，就是有大乘的这样的根基的话呢，那佛陀必定会是以大乘法来就是度化我们。可是我们呢，就是我们这些声闻的话呢，就是根本没办法了解就是这个佛陀的这种这个方便法门啊，就方便法门。这样的原因呢，就是我们最初的时候的是已经听到了这个佛陀的这个缘起法，就是然后呢就刚开始呢，就是听到这个佛陀的这种声闻乘的法，就然后我们去信受，就是去接受，最终呢，就是我们就思维以后，就是获得了这个阿罗汉的果位。就是他这里呢，就是讲那个不是佛陀的错误，是我们的错误。我们的错误是什么呢？因为我们的根基不行。如果我们根基可以的话，那佛陀以大乘方法来度化我们都可以。可是呢，我们因为这个对方便法门呢，就是没有办法，就是最快的，就是这种方便法门没办法的，就是所以呢，我们暂时就是只有这个听这个声闻法来这个实现我们的这个果位啊，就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舍利弗呢，就是这个告诉这个世尊啊，就是说是我们这个从很久以来呢，就是终日尽夜，就是日日夜夜吧，就是没日没夜的话呢，都这个克制自己啊，就是呵斥自己。呵斥什么呢？就是说是今天就是我们就一直是这样的，就是觉得呢，就是他因为经常也在想，哎，我们这个身在声闻当中的话呢，就是多可惜啊，就是没有就是真正的解脱，就是有这样的一种自知吧。那今天呢，就是在佛那里，就是以为所闻闻的这种法，就是是前所未有的这样的法已经得到之后呢，就才真正是断除了就是所有的这个坏意。那么身心呢，就是坦然，就是快乐安住，就是快乐安隐，就是非常快乐。因为以前呢，就是很长时间的是觉得呢，就是可能是佛陀为什么给我们不传啊，或者是我为什么是就是不让这个正道这个法务啊，就是有很多方面的一些这个疑惑。就是即使得到阿罗汉果位的时候呢，还有一些疑惑啊，就或者是一些疑惑的话呢，一般是我们藏文当中是它是疑惑的意思，他没有说后悔吧，就是他疑惑呢，就是藏文当中都是直接讲那个怀疑或者是犹豫，就是这个，以前一直是有这方面的怀疑，但是今天呢，就是都已经那个，就已经这个就完全这个因人而解了。那么今日呢，就是才知道是，其实我们这些声闻乘的阿罗汉的话呢，就是也可以说是佛陀的这个佛子啊，就佛子。怎么是称为佛子呢？就是从这个佛这个克身的，就是也就是说是因为声闻嘛，就是佛玄说佛法以后呢，然后来就是获得过的话呢，就是那这个佛的这个声闻弟子的话呢，也有这个克身的这个佛子的意思，还要从这个法当中的话呢，因为修了法以后，就是才变成佛子，所以呢，也可以说是这个从法这个而化化身的。然后得佛分法，也就是说是获得了这个佛的这个真正的这些这个分别，或者说是分相，就是这个佛法的话呢，我们都完全就是已经这个有这种分相，就是或者是接受的这么一个很好的这个机缘啊，就很好的机缘，所以。他
这里呢，就是第二品的这个前面的这个长文呢，就是舍利弗呢，就是跟这个佛陀面前就是有一种他自己的，就表面上看到好像是有一个阿罗汉对这个佛呢，就是迅速自己的这个有些不同的这个情绪吧，就是他为什么又经常有点悲伤？悲伤的原因呢，好像觉得这个我们声闻的话，那就是一直是，就跟这个菩萨差得很远的。但今天呢，就是才明白，就是原来呢，菩萨是懂得这个一乘法，就是然后而声闻的话呢，就是刚开始也没有跟他讲，然后呢，他就有这样的这种因缘。下面把这个内容的话呢，比这个前面的长文还比较广一点的方式来，就是用重新以寄送的方式来，就是舍利弗呢，就是他像这个重新把用这个寄送的方式来，就是再次宣说。那么这个是怎么先说的呢？他说我问了这个，我听闻呢这个佛陀的这个深深的法音呢，就获得呢就是前所未有的这种欢喜心啊，就是得到了就是无比的这种利益，所以呢因为听到了这个佛的这样的这个法语之后的话呢，就根本上断除这个欲望啊，就是所有的怀疑都已经断除了。就舍利弗的时候，他通过听闻佛法之后呢，一个是产生欢喜心，还有一个呢，就断除了坏业。我们在座的很多道友的话呢，不管是你网上听课也好，还是在现场这个听课的话呢，第一个要有一种听法的时候有一种欢喜心啊，就是以后呢，就不要觉得哇上课了，哎我不想听，但是勉强去吧，就好像不听好一点吧，好累啊，就是很多人就好像听法呢就是一种压力，就是这样不太好，就是应该是有一种这个欢喜心。像我的话呢，就是其他方面我好像很差的，但是呢，听闻佛法和这个传讲佛法方面的话呢，再累再辛苦的话，那就是觉得还是心里是有一种发自内心的这个欢喜心啊。否则的话呢，我以前也说过，比如说我在学院当中传法的话呢，就是如果我不传的话，那可能人和人也是没办法下命令。就是以前法王在世的时候呢，就不敢就是不传，就是然后这个法王圆寂以后的话呢，就是可能不一定有人说，但是呢，确实自己觉得是有生之年当中，这个是很欢喜的事。就是我们学院当中的很多的，包括现在的堪布堪摩啊法师当中的话呢，有些是比较勉强，就是觉得有点累啊，就是这样的。有些的话呢，以前就是不太好，就是就好像就是穿法觉得很累的，但后来的话呢，就是现在还是不管怎么样，身体不好啊，就是在哪里都是穿法很有这种兴趣的。同样的，我们很多这个出家人和居士的话，有些人对听法呢就是非常有益了的，就不管怎么样听得懂听不懂，有些是听得不太懂的，但是呢从来没有断过传承的，就是也这样的。我们学会当中也有一些，甚至有些老年人就是七八十岁的话呢，已经十多年以来从来没有拉过任何的传承，就是所以我们对法呢就是有因果欢喜性。就是你看这个舍利弗当时听到妙王莲华经的时候呢，他永远欢喜，就是非常的这个欢喜。然后通过听法之后呢，其实每一节课应该至少也是多多少少就是端出自己的一些怀疑邪见，还有呢就是无明的，就是这是决定会是有的。因为我们学的全是圣者的这个就前辈的这些圣者，就是真正的一些金刚语，就是所以的话呢，我们每个人呢就是会得到，就是一个是要欢喜啊，以后就是如果真正有发自内心的欢喜心的话，那就是当然是更好的。但如果实在是就是内心当中没有的话呢，装着欢喜也可以啊，就是就有些人就装着微笑啊，就是装着欢喜啊，就是就那样的话也可以，就是这样。对，这是你看这里已经讲了，就是他这个得前就是所谓曾有的，就是没有前的心怀呢就是欢喜心。然后
他很长时间以来呢，就是这个蒙属这个佛的这种这个教化和加持啊，然后呢，就是不适于大乘。你看舍利子的话，那就是他也是在很长时间以来，就是一直是没有离开，就是在佛的教法下呢，就是一直就是，所以呢，他也没有失去这个大乘的这种这个因缘啊，就没有因缘。我们有些道友是刚开始就是对这个，比如说佛法就很有信心的，但后来因为自己的原因呢，就是因为 前一段时间，一个人跟我说：“我离开了，就是我说为什么？因为自己的原因，我也不知道自己的原因是什么，是自己的原因是，就是什么原因，就我也不敢问，就是哦，自己的原因，哦，自己的原因，就所以有些人可能是那个，就是自己的原因是就是破戒了呢，还是破坚戒了呢，还是心性失去了呢，还是身体不好呢，也不知道，反正这个次呢，就是都可以解释的，我要离开。” 了，就如是为什么？因为自己的原因。那就是在舍利弗呢，就是他不是这样的，因为自己的原因的话呢，也没有失去大乘的佛法。因为有些时候呢，就是因为自己的原因已经离开的话，那可能后来的有些传承啊，后来的一些深深的法，那就是都得不到的，有这种情况。他当时就是听到的这个佛音呢，就是非常的这个稀有啊，端处就是众生的相续当中的贪嗔痴当一切这个 烦恼。那么同时呢，就是包括这个舍利弗他自己的是已经这个断了这个一些有漏的这种法，就是断了有漏的法。但是他听到之后的话，那就是也戒除一切疑惑和烦恼和痛苦。就是所以一般阿罗汉都是没有真正的这个痛苦，但是呢，因为他有一些这个习气吧，就是有一些习气的原因的话，那就是我们可以 这么讲吧，就是其实这个，就听到法之后，即使阿罗汉就是他也是有帮助的啊，有利益的。就是像舍利弗，就是他在佛面前听到法的话也有利益的。所以，我们有些法师和有些这个居士的话呢，就是听了几年以后呢，就是觉得不想听了，就是或者说我自己已经满足了，自己已经学成了，就其实这也是不太好的。就是我们有生之年当中学到了，获到了，就是这个很 重要的，而且如来的这样的这种，这个怎么讲？就是这种法的话，那就是不管是什么众生听到之后呢，就是也应该很欢喜的。就是《念佛三昧经》当中也是有一句话，叫做是什么呢？就是说是如来意义乃至恒河沙无量世界中众生皆乐闻。 就是有这么一句，就是说是，这个如来的话呢，就是以一个音啊，就是一个声音的话呢，那么就是来自这个恒河沙的无量的这个众生呢，就是无量的这个世界当中的众生呢，就是都，就是听到这个欢喜心的啊，就如来的这个叫法，如来的这个，所以我们这个传述佛法的话呢，就是我们可能能看到的就是只有一个人类，就人类，但实际上是在无量的世界 当中的话呢，有很多的众生呢，就是得到这个利益的啊。就我们包括有些法师呢，就是传法的时候，不要想说我前面只有一个班的，就是这一个班的人，但是呢，就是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废人啊、阿修罗啊，就是还有包括有些特务也在里面听课啊。 这样也是一个戒缘吧，对吧？就是看不出来，就是有些是穿着袈裟的，有些是剃着光头的，就是现在演员，就是那个电影演员的话呢，一般是这个，就是比如说，他演什么那个，生病呐、啊，或者是演和尚啊，就这个时候头发全都剃光了，或者是就现在另一种方式来把那个头发就不用剃光，但是呢，表面根本看不出来，就是所以我们这个群体当中的话，很有可能就是有些是 头发没有剃光，但是呢，他有另一种东西呢，就是已经一看的话，哦，头发是光光的，然后过一段时间，就是他就把那个就拉下来，就是然后头发就搜一搜就走了，也有这样的，就是所以无量众生呢，就是也有听闻佛法的人，但对他们还是至少也是种下善根，就是也有意义的。
佛陀，就是舍利弗，他说是我处在这个山谷当中也好，或者苏宁夏也好，或者呢，就是前面讲的这个什么这个金汤啊，就是在这个河边呢，就是在这样，无论是坐也好，心也好，都是这样的这个思维。他怎么思维呢？就是就他就一种这个怎么说啊？贪喜，就是无惑啊，就是说是他深深的这个自责自己，觉得呢，就是我们这个声闻的话，那好像这个自欺欺人，就是就一直。就刚才前面不是讲了吧，就是要度不了这个众生，就是自己呢好像跟这个菩萨比较起来的话，那就是特别特别这个费劲啊，就是特别特别差劲。那么他说我能知悉这个佛祖的话呢，虽然同样的这个入这种无漏的法，但是呢就是不能这个未来就是对这个众生啊就是宣说这个无上道啊，就是所以作为这个舍利弗的话呢，就是他也是绝对是跟这个菩萨境界相比较起来的话，那就是还是有一定的这个差别。有些人可能想啊，这个舍利弗呢，就是本来是智慧第一嘛，目犍连是神通第一，还有呢就是有一个叫做是居士罗呢，就是他是这个什么这个无碍界第一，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为什么是他的是那么自知呢？就是他为什么是这样呢？就是实际上这个问题呢，就是好像。在《大般涅槃经》里面就是也是有过，就是《大般涅槃经》里面有一个叫做迦叶菩萨，就是迦叶菩萨，就是他说，这个你在这个不同的经典里面，就是说是声闻呢，就是没有通达这个四无碍界。如果没有通达四无碍界的话，那就是那么这个就刚才讲的这个阿罗汉呢，就是他是四无碍界第一，目犍连呢就是这个神通第一，舍利弗呢智慧第一。那为什么这么说？然后当时呢，就是佛陀就是告诉啊，就是告诉这个菩萨，就是他说，其实这个呢，就是也有差别。比如说我们恒河呢，就是它有这个无量的水；那么心头河呢，就是心头大河，就是也有无量的水；还有那个波刹大河，就是波刹大河，波刹是也是一个赫敏印族，它也是有无量的水。还有这个什么就是还有很多的赫啊，就这些都是有无量的水。然后还有大海也是有无量的水，但是呢我们说是都有无量的水，实际上呢就是跟这个大海啊就是这些相比较起来的话，那就是这个无量水虽然每个赫都有无量的水，但实际上跟大海的赫相比较起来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差别。所以佛陀说我这个说声闻的有些智慧无量呢，就是实际上是针对不同的这个人而言的，就是并不是说是完全跟这个佛菩萨就是一模一样的，就不是这个意思。所以他这里呢，其实这个舍利弗啊，就是他的是不能言说无上道，就是这个是大家也应该知道。虽然他是智慧第一，所以有时候我们可能怎么讲，就是仙宗当中的一些法师啊，或者说是有些某个传承当中的，比如说南传佛教、北传佛教当中的个别的一些法师的话呢，他对这个密法的最高的这个一些修习呢，就不一定会讲得很好的。然后同样的道理，就是我们可能是这个藏传佛教的有些法师的话呢，就是对其他的这个传承的有些的话呢，就是也不一定就是讲得这个很好的，就是每个传承呢，就是都有不同的这个。窍诀，当然就是有智慧的人的话，那就是他对不同的这个教法、不同的传承的话呢，也是就是完全就是可以通达的，就是这一点呢有一定的这个差别。那么下面就是说这个，因为舍利弗呢就是一直他就觉得呢，就是跟本来是他们觉得是跟自己的佛，自己跟佛没有什么差别，但实际上呢就是佛还是有很大的差别。佛呢就是有金色的三十二相势力，还有这个八戒陀啊，就是这个有共通的这个依法当中而没有得到这样的次，就是本来人为是声闻和佛都是一样的，但共通的依法当中呢，声闻好像没有这个金色的这样的这个声。然后佛陀呢就具有这个八十种这个睡号，还有十八不共法，但如此的这些功德的话呢，就是那么我等声闻呢就是都失去了啊，就是包括这个三十二相八十睡号也好，还有十八不共势力等等，这些佛的不共的功德的话呢，就是都没有的啊，就都没有的。好像法愿注里当中讲的吧，就是说是虚空无有
蝙蝠功德也一耳，就是虚空无有蝙蝠功德也一耳，就是说这个佛陀的这种这个相好圆满也好，就这些的话呢，是这个无量无边的，就是的确是佛呢，就是有比如说这个身体的这种光啊，就是还有这个金色的像啊，就是这些都是其他人就是根本没办法，就是这是真实存在的。哎，毗卢遗经当中讲提婆达多，但是不是提婆达多跟那个卫生阎王，就是他们两个呢关系比较好，就是卫生阎王后来都是变成了好的佛弟子嘛，但刚开始呢跟提婆达多一起，就是然后当时那个卫生阎王说，你应该就是当这个佛陀，就是像释迦牟尼佛一样的。如果你当佛陀的话，我作为国王，我好好的这个诚实恭敬你。然后，提婆达多呢，就是说那可以，我当佛陀，就是你当那个国王，就是，但是有一个地方的话呢，我好像跟佛陀有点，就是不信，就是佛陀的身体是金色的，就是我的身体呢，就是不是金色，就是怎么办？就是，然后卫生阎王说是你应该想办法，就是后来就是。是说哦，提婆达多说，那我有办法，就是我找一个那个金匠，就是然后，给我开始吐那个金子，然后他就找一个特别著名的一个金那个就是那个金师啊，就是那个金匠师，就是然后这个金匠师呢，就是问他就是有没有办法，我的身体呢就是像佛陀一样变成这个金色，他说有办法，但是有点痛啊，然后提婆达多说没问题，我认着就是应该没问题。后来呢，那个金匠师呢，就是他把那个这个提婆达多的身体呢，就是先用那个燃烧的油，就是开始那个敷到身体上，然后呢，就是用那个金粉呢，就是烫到他就痛得特别的，就是忍不了了，就是大声的颤叫，就是大声的。有一个比丘呢，就是找那个提婆达多，就是问那个提婆达多在哪里，这个然后。就身边的人呢说是提婆达多正在那个把身体变成这个染金色，然后他在外面呢就是听到这个提婆达多的这个惨叫声，就是就觉得很可怜的。后来好像也就表面上看呢，就像我们现在的这种纹身一样的，就是好像提婆达多有一次也做过纹身吧，是吧？就是看到佛的这个教友这个这种前夫轮的像的时候呢，他也就是开始做过，就是所以说他还是就是很想，但是后来的话呢就不是很成功的，就像现在有些的这个真容不成功一样的，就是提婆达多也是真容，而且他的真容呢，就是颜色和这个有点各方面的这种差别呢。所以这个佛的怎么讲？就是说佛的这些功德，就是金色的圣像，就因此我们现在一般，佛陀的这个像呢，就是除非是像古代的一些佛像，就是有些很古老的，就是比如说有些铜像啊，就这些以外的话呢，就是大多数都是要吐那个金色，就是这样的话功德也非常非常的大啊，就是这个庄严的这个金像啊，就哪怕是一个小小的佛像呢，带在身边的话，那就是金色的佛像，就是对他有不共的这个怨气。所以我们在不同的经典当中，就是一说这个佛陀的时候，经常出现这个金色这个像号。那么当时舍利弗还在说，就是他说我在这个笃信的时候呢，就是见到就是这个在大众当中的话呢，就是佛陀啊，就是他就宣说这个佛法利益众生，并且呢就是他的这种这个美名呢，就是鸳鸯整个世界啊，他所广利的友情呢，就是不可思议的。而我们自信声闻称的话呢，就是失去了这样的利益，所以我们自己认为呢，就是自己的是完全是这个气火欺骗别人的，就是并不是是非常的这个成功。就是他一直认为本来是他所证悟的和这个佛证悟的呢，就是从他们自诵的观点来讲是一样的，但为什么是既然证悟的一样的话呢，佛陀在这个不同的众生当中呢，就是都这个利益就是无量的众生，而且佛陀的这个功德也极其的这个庄严啊，就是还有佛陀的这种名声的话呢，世间都知道，就是所以说有时候可能善知识的话呢，就是具有菩提心和没有菩提心的善知识呢，还是有一定的这个差别。当然我们现在的这个世间当中有些的这个出名呢，就是可能是也是虚名，就是自己通过什么大广告啊、宣传啊，就是通过这种方式来就是让很多人知道而已的。但有些的话呢，就是因为菩提心的这种力量
啊，就是然后呢，真正光度有庆，就是光力有庆，就是这样的这个原因的话呢，就是时间当中啊，就是在当时的在另一个时代当中的话，不通这个众生呢，就是都人人皆知啊，就这也是有一定的因缘。就表面上看呢，我们可能是这个佛陀和这个舍利佛的话呢，就是可能除了一些金色和光以外，就是其他都没有很大的差别，但是因为内心的证悟不同。就在这个实践当中啊，就是你看舍利弗他也是就经常觉得是他好像是在这么多当中的话那都不信的，就是然后呢而这个舍利佛陀的话呢就是非常这个了不起，因为佛陀还有一个三巧方便呢，应该《大般涅槃经》当中讲的吧，就是佛陀这个所说的这个语言呢，就是有柔软的语言，有粗暴的语言，还有呢柔软和粗暴相结合的。但是这个呢都是没有一个不利益众生的，他根据众生的这种这个心性呢，就是根基呢，就是可以调化，就是他们的，就是所以有些众生的话可能温和的语言，有些众生的话呢就是现的愤怒相才能呢就是真正。当然这个一些声闻的话呢，就是他可能这种方法，就是因此声闻这个度众生的这种方法呢，就是比较这个单一的啊，就比较单一的。而佛菩萨度众生的方法呢，是方便法门就非常多啊，三巧方便呢就是极其这个不一般。就是所以我们这个在座的各位啊，就是在这个度众生的时候呢，虽然我们还没有得到佛的果位，也没有得到就是一地菩萨以上的果位，但是我们既然已经这个发了大乘菩提心的话呢，我们这个所作所为所想所思当中的话呢，都需要有一种这个利他性的这个心性和行为，这样一来的话呢，就是潜移默化的，就是让自己呢也会就是很多方面就是与前不同的这个成熟，然后跟众生呢就是也带来就是不同程度的这个利益，这就是真正的大乘佛教的这个就是最根本的思想啊，就最根本的思想。那么当时这个舍利弗他说是我常常呢就是也是这个日思夜什么夜相啊，就是白天晚上都是这样这个思维着，他是像就是我很想这个问呢，就是到底就是我们这些声闻称的话呢，就是失去了没有，就是这个利益众生呢，或者说是跟这个佛陀一样的这样的功德，就是已经这个失去了没有，就是说他呢就是经常就是一直有这样的这种思维。那么还要经常呢，就是见到什么呢？就是见到这个世尊呢、啊，见到这个世尊的话呢，就是赞叹，就是很多菩萨的这个行为。那么这个日夜当中的话呢，就是经常这个抽量啊，就是这样的这个事情呢。我们都知道这个佛陀呢，在不同经典当中呢，都赞叹这个赞叹什么？就是赞叹这个菩萨的这种法性啊。我们在《仙语经》里面也是这样的嘛，一个叫做是涅伽摩，咱们里面涅伽摩是吧？讲的是他那个功德，就是一个贫女，就是功德，然后后来就是那个就是然后晚上那个什么那个罗汉呢，就是他吹的时候呢，就是吹不灭，就是然后佛陀说是你们这个声闻尘呢根本没办法熄灭的，他就是他是以这个菩提心色次的这个灯，叫涅伽摩，藏文当中叫什么出陀罗，叫什么仙语经里面是吧，什么我一直看着女中这边的，所以女中这边经常提出来，男中这边好像忘了，就是我不是喜欢看这边，但是你们他对这边有点失去信心，好像因为以前被轮点的时候呢，女中稍微好一点，但现在好像也不行了。涅伽摩，咱们当中涅伽摩，这样的那个，就刚才讲了，就是说，这个这样的这个事情的话，那就是佛陀就是经常赞叹菩萨。那下面就是说，就如今呢，已经这个问到这个佛的身影，并且呢，已经这个结束啊，就是佛这个。对方便就是宣说的这样的这个法门，获得了这个无漏的这些功德啊，难以思维的这些功德，并且呢就是让众生也是趋入这个正悟，就是他这里道场的话呢也是这样的，因为当时呢就是这个舍利弗呢已经听到了这个佛的声音和佛的这个
沾湿三乘和究竟有常的法门，然后他作为阿罗汉的话，那就是自己的这种境界啊、功德啊，就是都跟这个前面有所不同的。还有令很多众生呢，依靠这个妙法莲华经和当时佛陀所有的法呢，就是进入这个证悟啊。就，然后舍利弗说，我本身呢，就是他是执着这个，曾经呢也谢见，就是。成为这个梵指的这个道士啊，就是舍利弗，他自己是以前是学外道的，然后他说师尊呢，就是知道我心以后呢，就是我从那个邪见当中拔出来，最后呢就是实现涅槃，变成就是给他说涅槃的法门，说寂静的法门啊，就说寂静的法门。本身那个舍利弗呢，他是这个学外道的，大家都知道。后来他八岁的时候呢，就非常出名的，就是他智慧就是极其的这种锐利，而且呢，就是具有悲心啊，具有这个清净的性味啊。然后来好像因为前世的因缘呢，就是他跟这个穆建林呢也是好朋友，就是从小的时候呢，就是一起就好朋友。后来有一次呢，就是看到这个麻生比丘啊，就是当时麻生比丘呢，性味就是非常的这个寂静，就是如法文雅，然后他就看到他的行为都是已经就是很吸引，就是不像我们这个有些这个居士，有些出家人，就有些出家人住落啊，就是这些好像这个被后面就是有豺狼追着一样的，就坐落的时候也是这样，说话的时候也是没有什么学过戒律的，就一看的时候这个人从来没有学过戒律哦，这个人是从来没有受过这个佛教的这种戒律的教育，就是不管是穿衣服也好，然后这个说话也好，走路也好，这个很多方面的是就一目了然看得出来。就但麻生比丘呢，就完全不是这样的，就是行为非常的这个寂静。然后当时呢，舍利子就是问他，就是他说，你是这个哪一个老师的弟子？就是当时看到他的这个行为都，他们很想依止这个他的老师。他说我的这个老师呢，就是叫释迦牟尼佛。然后，就问那释迦牟尼佛给你降了什么法？就是当时他说是诸法因缘生，诸法因缘灭，是生灭因缘，佛达啊什么大萨门什么十大萨门所。十佛三门所有不同的译本啊，就是十佛大三门所，就是他就说这几个偈颂，就这个偈颂。那这个说完了之后呢，就是当时那个舍利弗，有些历史上说是200个，有些说是100个获得了这个出果，就是然后呢他就这一句话就马上就是对他就非常作用很大，就是他说我一定要见你的这个老师，就这句话说得特别好，就是然后呢后来就是他带那个就是麻生比丘呢，就是带这个舍利弗，好像穆建林也在吧，就是一起见那个佛陀啊，就是一起见佛陀，后来就是获得这个佛教当中的就是智慧第一的这个境界，就是所以一至三至四的时候呢，就是我们这个现在很多人呢，就是某个上师是什么样的，那么他的前世是什么样的，他这个现在有没有神通啊，就是就开始观察这些。但在这里的话呢，并没有这样的，就是舍利弗问他这个你的上师是，那你上师说的什么法，就是这个法很重要的啊，就并没有说是这个上师的这个家庭什么样的，上师要不要放生，就是上师要不要这个化愿，就是上师如何，就是现在我们很多人呢，就是宣自这个上师呢，就是这个上师仗得怎么样，这个上师平时对你好不好，就是然后现在很多汉地的有些居士的话，那就是也受藏传佛教的印象，就是有些啊比较不错的，就是比较如法的，就是从行为啊修行啊各方面，有些呢就是不但是对佛教就不理，就是连自己的实践的一些这个家庭啊、生活啊、工作啊，都没办法的，就是这就是现在就是魔法时代呢，就是有一些这个所谓的上师也好，所谓的一些这个邪知识也好，就是他们就是带来的一些作用，就是所以我们佛教徒呢，如果没有很真正的、认真的就是去观察的话呢，的确有一定的困难，就是曾经不管是舍利弗也好，何来的这个前辈的高僧大的话，他们每一次在求法的过程当中，寻找善知识的过程当中呢，都不是这样的
啊，就是我们昨天前面也应用过吧，就是原理三知识，不问清净法，那么生死轮回中，什么诸劫束缚，就这句话很重要的，就不好好的依止三知识，不好好的听闻佛法，那这样的各种各样的这个行为啊，就是外在的各种行为的话呢，对这个上师也带来就是不好的。我最近听到很多的一些这个就是很多这个一些上师啊，就是他们呢。就是到汉地去，就是搞各种各样的事情，然后很多居士的话呢，他们也不懂佛法，就是然后，那么这个怎么讲啊？就是这样的，这个不如法的上师和不如法的这个弟子所带来的对佛法的不良的印象的话，那有很多的公案，就是但是呢，我像这样的话，那就是不知道好不好，就是暂时保密。很想讲，就是这样，大家也应该知道为好。以后可能因缘成熟的时候呢，就是可能会泄露秘密的。下面就是讲啊，就是说，这个舍利弗说他是以前是这个学这个婆罗门的，就是但后来呢，就是因为佛陀知道他的心呢，就是然后给他宣说这样的因缘法门，就从这个邪见当中已经这个解救出来了，就是最后给他所寂灭的这种涅槃法门。那么舍利弗说，我这个卸除了这些邪见以后，就是从空性当中呢，就是获得阿罗汉果位，就是证悟这个空性呢，就是获得阿罗汉果位。从那个时候呢，就是开始自己认为是自己呢，就是已经到达了最究竟的这个果位啊，就是最究竟的这个果位。但今天呢，就看到就是佛陀再所宣说妙法莲华经的时候呢，就原来就是他自己在小乘当中所证悟的这些呢，就是并不是最究竟的这个灭度啊，就是非是这个真实的这个灭度，所以将来如果就是他能真正就是昨天前面不是佛已经受记了嘛，就是他说佛书记的那样，就是将来做佛的时候呢，他自己也有信心，就是具足32相和80岁好，那个时候呢，就是人呐、天呐，还有这个夜叉，还有这个龙啊、天僧啊、天龙八部啊等等，这些呢，就是一定会是对他就是进行这个恭敬啊，就恭敬，乃至呢，就是他就获得了这个真实的这个永净的这种涅槃呢，就是佛的这个果位，就是所以说他就是那个时候呢，就是应该就是获得了最究竟的果位。我们门分仁波切定界报当论当中也讲了，就是一般获得阿罗汉果位，最后呢，就是菩萨就是对他进行什么是这个到最后呢，就是给他这个进行受记，受记之后。的话呢，就是从入定当中出定，出定之后呢，又开始这个进入这个菩萨的道，就是然后最后就是成佛，就是也有这样的吧，就是所以说我们这个阿罗汉呢，就是虽然是在声闻乘当中，它是一个最高的境界，但是在大乘佛法当中呢，就是它并不是这个最高的这个境界啊，最高的境界。原来那个什么。这个有一个记者问那个本焕老和尚，本焕老和尚采访他的时候呢，就是他说，这个你那个寺院当中的话，那就是没有这个阿罗汉，就是都是菩萨的像，为什么？然后，这本焕老和尚对记者回答说，是因为这个阿罗汉呢，就是不去度众生，就是他自己去自己了凡，就是自己去，就是解脱，就是所以他就不去度众生，不去，这个解救这个众生，就是所以呢，他说他的这个寺院当中的话呢，就是没有阿罗汉这个像，然后记者说，那这样的话，就是阿罗汉就是有意见怎么办呢？就是，然后他说有意见的话呢。就是我也对阿罗汉有意见，就是你有阿罗汉的话，你照他就是到我这里来，就是我要批评他，就是，你为什么不度众生？就是，他说我建的11座寺院当中的话都没有塑阿罗汉的像，就是都是塑菩萨的像，就是，老和尚说的呢，就是也是比较幽默，就是但实际上呢，也确实我们自己发愿的时候也是这种。包括我们自己，就是往生极乐世界啊，我要一个人，就是快快乐乐的，就是到极乐世界来，天天就是就是享受快乐的话，那就这也是跟阿罗汉的这个发心呢比较相通的。
就我们要发愿往生极乐世界的话呢，最终目的呢还是要向度众生，就是这样的话呢，才就是自己的这种发心呢，就是是应该是比较准确的。否则的话呢，我们虽然说是这个处理性，就是生死轮回当中要获得解脱，这个是第一步就很重要的。但是仅仅是依靠这个呢，就像三住摇道论里面所讲的那样，就是还是不足够，还是要以这个菩提心来这个摄持，对吧？就这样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舍利弗呢，就是他也是就是原来就是他是学外道的，认为是自己的这种这个修行就最高的境界是对的，但后来呢，好像看到这个佛的这种教言的时候呢，就是实际上是并不是最究竟的这个涅槃，就是最究竟的果位，就是后来呢还有更高的就是果位。他说佛在那个大众当中呢，就是说我们这个这些阿罗汉呢，就是也有这个做佛的这个机会。那么听到这样的法之后呢，我就断除了一切的疑惑。就是他说我相信，就是这个舍利弗是离根者，就是所以他们呢佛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这种语言呢，就是他的这些教言呢，坚定不移的信心。而我们凡夫人呢，其实说佛就是告诉你，你有这个将来成佛啊，你将来成就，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疑心呢，就是不一定能断。当然我们疑心就是暂时断不了的话呢，也不要紧的。我们毕竟是凡夫人，阿罗汉都是有这么多的疑惑的话，那我们凡夫人更不用说了。因此他这里呢，就是初闻这个佛陀所说的，就是刚开始就是听到这个佛陀所说的这个妙华莲华经的教义的时候呢，当时这个舍利弗呢，就是心中啊非常的惊讶，就是很害怕，就是他自己觉得呢，就是怎么究竟一成的这样的空性的法门呢，那是不是这个魔王呢，就是做佛，就是然后呢在我面前现现扰乱我的心，就是他刚开始一讲空性的时候有点接受不了了，很惊讶了，就是胆战心惊啊，今天怎么就是这说这样的这空性的话呢，就是是不是魔王来这个视线，就是来作怪，就是就这样害怕的。但后来呢，就是他发现就是佛呢，就是以种种的因缘、种种的譬喻、种种的三巧方法来给他宣讲了这个佛法之后的话呢，就是才把自己的心呢就像大海平静一样的就是静下来了，然后所闻到的这些法呢，就是没有任何的怀疑，断除一切怀疑。所以我们有时候魔和这个佛分不清楚啊，就是真正的境界和不是真正的境界分不下来的时候呢，就是《定界宝藏论》当中也讲了，就寒蝉过女一样的，有时候这个自己的不是很好的境界的话，可能你原来的悲心啊、真心这种信心呢，越来越下降，就是越来越没有了。如果你见到了一些这个佛啊，见到了一些本尊啊，这个时候你的这种信心啊、智慧啊，包括对佛法的这个疑惑呢，就是完全断除的话，那说明是这是这个真相，就是真理也已经讲了，就是他就更开始有点怀疑，就是啊，这个就一切法空性的话呢，有点害怕，就是这可能不是真正的佛法吧。但后来呢，他发现就是佛陀有种种的这些比喻和这些的话呢，魔王这个说不出来，然后断除自相续当中的怀疑的话呢，魔王就是做不到这一点的，所以他自己的这种悲心啊、智慧啊越来越增加的时候呢，说明自己有信心。所以我们有时候在修行过程当中，可能有些人呢问别人也不太方便，自己到底是修错了还是修对了，就是自己所看到的、所听到的这些是真的还是假的呢，就最好给别人不说好一点。就现在有些佛教徒呢，就是特别爱说啊，我什么昨晚上做了一个梦什么什么什么，我在白天现象是什么什么，我已经就是好多这些经节给别人说的话呢，其实这是一种很浅显的这个就修行佛法当中有这样的这种言想和觉熟呢，就是不算什么的，就是也没有必要就是经常给别人讲，就是好的也有，不好的也有，前两天我们也讲过吧。那么下面呢，就是说这个佛所啊，就是过去的这些佛呢，就是无量无边的佛已经灭度了，但是他们呢都安住在这方便当中，都是做过这个方便法门啊，就是这个方便法门，就是过去的这个无量无边的法呢，佛陀呢都已经这个宣说过这个方便法门。那么现在和未来的这个也是这个无量无边的这个佛陀的话，他们呢也同样的就是以这个方便的法门来就是这个度化众生，就是啊，这个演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法
啊，就是现在和未来的佛。那么如今的这个释迦牟尼佛尼的话呢，就是世尊尼呢，也是从这个开始这个降生，然后出家，还有呢就是就是苦行啊，就是获得这个成就啊、成道啊、转法论啊，这些呢就是也是在我们众生面前呢就是实现的一种这个方便素啊，就方便素。所以说呢，我们这个不管怎么样啊，就是大家都是就是会说方便法，就是这个很重要的。你看过去佛、现在佛、未来佛，都是是依靠方便方法来度众生的。然后释迦牟尼佛也是在我们人类的这种历史上的话呢，就是他也是从这个降生到最后这个涅槃之间的所有的经历呢，就是也是对我们众生面前实现的一种方便方法。当然，究竟呢，就是给我们实现的是一乘法门。那么师尊就是说到的这些，实际上呢，就是是真实的。而魔王不虚呢，就是他们的话呢，就是根本没有办法的。所以呢，就是舍利子他完全知道是这些的一切现象呢，就不是这个魔王波旬就是所操作的，他能做到的就是不是魔王这个所造到的。所以只不过呢，就是自己就是堕入一种这个疑惑啊，就是这就是是莫所谓的，就是他意思是就是自己认为呢，就是就出现一种疑惑，就认为是不是这是莫造的，就这是跟自己的这种问题，就是应该真正的这个魔王的话呢，就是他就没有办法，就是刚才前面就是所做的这些呢，就是他就没有这个能力。所以就是他说呢，就是我知道这个这不是对，就是这个呢，就是已经讲的就是这种怎么说啊，就是方便欲啊，就是方便化，就方便法，就这个很重要。那么就是最后呢，就是他说今天呢，就是听到这个佛陀的这样的这个柔软的这种预言呢，就是听起来非常的这种乐意听受的。其实我们的语言当中的话呢，有些呢，就是可能听到之后呢，就是就很伤感的，就很刺耳的，或者说是就心里头就每个人都带来就是很不舒服的。虽然嘴巴特别会说，但是呢就说了就是就最后就是让很多人的，比如说我们有些演讲啊，有些说的时候呢，就是他的这个预言呢，就是可能得罪很多人的，就是也有这样的。但有些人的这种预言呢，就是听起来的是谁都舒服谁都快乐的，就是这样的柔软预言。然后这种预言呢，就是而且是非常这个内容是极其深深的，极其微妙的，就是微妙的话有动听啊，有藏文当中说是动听，但是这里呢也是有非常一般的我们的分别念呢，就是无法揣测的，就是有种特别深奥的，就是而且也是特别精妙的，就是这样的。那么这个延长这样的这个清净法呢，就是舍利弗说是我非常的这种欢喜啊，就是心达欢喜。我们听到就是佛陀的这些语言，我们在座的人也是，其实很有福报。我实际是这样的，虽然我们当场在佛面前没有这个机会听到，当场在没有这个舍利弗和这个目犍连就是他们面前没有听到的，但是呢一直这个代代相传呢，就是一直到今天，就是今天呢我们一起来就是重复这个佛的这个声音。然后就是我刚才也是用藏文呢给大家念一遍，藏文念的时候呢，我也希望就是我们好像现在我们学院当中也是有些传承也不重视的，就是刚才我上来的时候，很多的有些是确实工作比较忙的，有些的话呢好像工作也是就可以就是待会儿这个下完课以后可以处理的，有些事情的话呢就是但非要在这个上课的时候就是要做，这样的话呢就是应该尽量的，就是我们这个就是得这个传承啊，得法的时候呢，就是在这个时候呢就是处理，就是很多事情呢我们提前的是可以准备，就是在一个小时之内的话呢，应该该处理的该做的事情呢，就实在是没办法绕开的呢，就是可以做。所以我们外面的居士也是一样的，就是你看我们现在的这个居士的话，刚开始我们半个小时的念诵，就是大概是可能70%的人到，就是30%的人根本不来。然后我念传承的时候呢，就是10%的人就是经常不来，就是然后最后就是讲法的时候呢，就是都基本上就是就那个时候呢，就是全部都来，就是这是我也看到，就是你们的态度，就是态度的话呢，当然也许是你们特别忙，但是呢，我也非常重视，就是最多是一个半小时当中呢，就是包括这个念诵啊，就是全部都就是念传承啊，基本上都是完成，就是在这种情况下呢，就是希望大家应该重视，就是对这个文法的规矩，就是我们
大员们前行当中讲文法规律，对吧？就文法规律的话呢，我们有时候是确实是工作和发心和一些这个事情呢，就是特别忙，没办法绕开。就是这个时候呢，我们尽量的会想办法的。但是有时候的话呢，我们可以这个，比如说有10个人的话呢，我们这个5个人呢，就是可以上班；或者说是有这个2个人的话呢，1个人可以上班的时候呢，可以轮流啊。就是这个佛法呢。应该很重视的，不要有任何的借口来，就是这个听课的时候呢，就是非要啊，就那个时候呢，就是把这个本来就不需要做的事情，就是非要在听课的时候就是拉来就是做啊，就这样不太好啊。就所以我是这样想的，就是我自己呢，就是觉得是，就是这次啊，就是短暂的人生当中啊，尤其是这个在活着的时候遇到这个妙法莲华经的这种法本的话，那就是非常的这种欢喜，就是觉得自己很有福报啊，就是这是，就是很真实的预言，就是没有任何的这个，就是嫁妆啊，或者是其他的，这个也没有必要，就是我们之间也不需要这样，你们听也可以的，不听也是可以的。就是我也，那天我们讲那妙法莲华经的时候，当时有一些人各种说法吧，那个当中的话呢，我原来那个。有些是在我面前听过很多，很长时间的话的，有个别人的话，那就出来了，就是开始说我，就是我就当时也看出来了，有些人是以前呢，就是我去他哪里去什么演讲啊，就这样的。但后来呢，因为他们的有些目标呢，就是不是真正的这个学术和佛法方面的，应该是带有一些商业性啊，就是后来我没有去的话呢，他们也可能不高兴，就是然后这次出来就是开始说，就这些人的话呢，我们都基本上看穿了，就是知道这些人。就是表演的这样的，所以这像这样的这种社会的话，我们也可以看出来，就是有些人是到底是什么样，在什么情况下，就是什么话，就是会说出来，就是这个我们也知道。但是我们呢，不管是别人怎么样，就是这个是就我是不管的，就我是最重要的呢，就每一个人得到真实的这个利益。妙法莲华经呢，那么这个殊胜的法的话呢，每一个人获得的这个利益呢，也许我们可能眼睛不一定看得到的，耳朵不一定能听得到的，心里呢不一定是知道全部的功德，但是逐渐呢，就是它的力量呢，就是在我们的这个人生，或者说是我们在其他的这种生生死死当中呢，就是所种下的这个种子呢，就是在其他的生死当中呢，它可以开花结果的。所以呢，这就是我们这个长远的一个目标，对吧？我们在这里呢，就是也是刚才也讲了，就是说佛陀的这样的这种柔软啊、深深啊、微妙啊、清净的这种法语的话呢，每一个人都是应该这个升起欢喜心啊，就是经常呢就是祈祷这个佛陀。那么我们通过文思的话呢，就是这个怀疑呢，就是都已经断掉，都可以安住在这个真实的佛的这个智慧当中啊。就其实这是舍利佛，就是他当场得到的这种感受。但是我们在座的人呢，就是现在也是同样的，就是因为佛的不可思议的这样的这种智慧和微妙的这种语言，我们听到智慧的话呢，那天有一个道友说的，就是他说我特别喜欢听课，就是听课的时候所有的这些烦恼都已经熄灭了，就这句话我觉得很有意义的，就是不说什么其他的，但是你在听课的这一段时间当中的话呢，你的分别念呢，你的不量的这种习气呢，就是都会这个消掉的，就是这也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事情。所以说呢，我们就是也应该就是升起欢喜心，经常呢就是都住在这个智慧的境界当中。那么最后一句呢，就是说，这个舍利弗说是我一定会是将来呢，就是成佛。那么成佛的时候呢，就是所有的这个人天众生呢，就是对我这个恭敬，并且呢，就是会转这个无上的妙法轮，还有呢，就是教化无量无边的这个菩萨啊，就是这是舍利弗他自己对自己受记，就是然后佛陀也没有受记。好吧，今天讲到这里。Om Mahabandhangara Banasadardham